德军运输编队在返回基地的途中，一艘苏军潜艇突然上浮在运输编队内，并且很快就偷袭了一艘运输船。德军驱逐舰反应过来后，立马对潜艇展开攻击。只见一枚枚深水炸弹不断的在水中爆炸。 爆炸产生的冲击波让潜艇出现不小的震动，艇内人员也是个个神情紧张，生怕下一秒炸弹落在潜艇周围。就当爆炸声越来越小时，声呐员报告德军驱逐舰又返回过来了，继续对着他们所在的区域轰炸。这次爆炸声感觉越来越紧，震得艇内多处零件已经开始掉落。照这样下去，他们恐怕坚持不了多久。对此，艇长也没有其他办法，只能继续等待。就这样，他们在艇内等了40多小时，德军驱逐舰离开后，他们这才开始上浮。 但让他们意想不到的是，在潜艇上浮行驶没多久，艇长通过潜望镜发现他们前方不远处正有多艘德军的货船，从货船的吃水深度来看，应该是空的。再加上前方五海里左右正好有一处德军基地，艇长判断这些船只应该是准备返回基地，于是和政委商量一番后，他们决定继续尾随这些货船，先潜航到货船的下方，然后和货船一起进入到他们基地。没过多久，他们就顺利进入到基地内。艇长观察一圈后，并未发现任何有价值的攻击目标，可他们好不容易进入敌人的基地，总不可能空手而归。 就在这时，艇长突然发现一处弹药库刚好连着一处船坞。于是艇长立即下令展开袭击，让艇手一杠二号鱼雷准备好。等艇长再次校正目标和方位后，一声令下，两枚鱼雷被快速发射出去，瞬间船坞发生大爆炸，弹药库也随之被引爆。顿时间，基地内火光冲天，大火很快就席卷了整个基地。艇长看到这样的场景后，立即下令快速撤离出港口。可让他没想到的是。 就在他们下潜之际，突然被驱逐舰上的观察员发现，听到这样的消息，舰长就大概猜出了这艘潜艇应该是他们前几天攻击过的那艘。听到吗？200枚炸弹被你们击沉的潜艇复活了，驱逐舰艇在那里巡逻了40个小时，您凭什么认为就是那条潜艇呢？就根据您自己确定的那种风格。 于是立刻让他们发信号给对面的驱逐舰，以左右夹击的方式对潜艇进行拦截。不过他们刚一启动发动机，就被潜艇上的声呐员发现了。艇长听到有两艘驱逐舰出现在他们左右舷，这让他大为震惊，因为他之前观察基地海面情况时并未发现有驱逐舰的存在，而且此时正有驱逐舰在他们头顶上经过的声音，这可把艇员整个开始紧张起来，生怕又一次遭到驱逐舰的轮番轰炸。不过直到驱逐舰离开他们潜艇尾部多位投下深水炸弹，这才让艇员们松了口气。同时，这也说明驱逐舰暂时还未找出。 出他们的具体方位，就在此时，他们已经潜航到了港口的转弯处。可突然，潜艇出现剧烈的晃动，方向舵出现了短暂的失控。好在艇长让他们及时将潜艇后退，潜艇这才逐渐平稳下来。经过调查，他们才得知正前方有反潜网。这下就把艇长整个有点尴尬。军事港口必备的反潜网，他居然给忘了。可现在事已至此，他们又该如何脱身？他想了一会后，便通知所有舱室，表示现在潜艇已经被反潜网困在港湾内，可能此时德国人认为他们只有一条出路，那就是浮出水面投降。确实，现在只能浮出水面。 不过不是投降，而是从水面冲出去，因为现在海面已经涨潮了，反潜网也应该被淹在水下，可以试试从反潜网上面通。如果实在不能冲出去的话，那就只能炸成潜艇。说完，询问了所有艇员的意见。此时的艇员们个个眼神坚定，没有一个吭声的。经过两分钟的等待，艇长知道他们同意了，于是立即下令让潜艇上浮。 潜艇刚一浮出水面，德军就发现了他们。此时的德军还以为他们是上浮投降，不过他们依旧没有放松警惕。舰长立马让所有火炮都瞄准潜艇，而艇长这边看着这两名军官胜券在握的眼，他立马下令让潜艇上下颠簸几下。看到苏军潜艇这样非常规操作，德军舰长还以为他们是投降前最后的挣扎。那点毫无意义的拖延时间，可以理解，投降并不那么愉快。 可让他万万没想到的是，苏军潜艇在他眼前上下颠簸几下后，再次下潜，而且这次潜艇再也没有出现上浮的情况。等他反应过来后，此时的潜艇已经潜到海面以下，他立刻让驱逐舰开始追击。这时，一旁的副舰长提醒他，前方有反潜网，驱逐舰现在还开不过去。听到这话，差点把舰长气得晕过去。再加上观察员发现潜艇已经远去了，舰长开始语无伦次的快速让驱逐舰开往。开火！开火！快快开火！ 最后，苏联潜艇还是成功的返回了基地。上级长官没想到这艘潜艇破成这样，还能成功躲避驱逐舰的攻击，这让所有人很是惊讶。不过，此时战争还在继续，等潜艇修复后，他们依然还要出航。